大家好，我是太阳系的胡小姐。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摩托车灯啊。现在是，这是黄光、白光。我打一下远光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看一下嘞，你看一下摩托车灯的啊，效果我已经很好的了啊。你看没有？我们所有的灯都是一套灯出来的。如果说3眼的好，4眼的好，所有的都能好，都是一样的灯光出来了，知道吧？谢谢大家。